然后通常艺人都会先问说，要不要帮你安排几个艺人席这样？我说不用，我支持，我就包厢这样15个座位。我说我就找艺人朋友一起去，哇，因为包厢的价格都会比一般座位贵，那我都会先讲。那他们都 OK 这样，对。结果呢，在就是演唱会的前2天，就突然有2个人说，因为那个歌手有约我们去做艺人席，所以我们决定去做那里。然后我就傻。这2个是谁那么白目啊？2个都是那么有钱的人哎，不是很会做人吗？对啊。朋友出游这个团体里面最重要的一个人，那就是主揪，因为很长的人都不想要有人负责这件事情，因为主揪很麻烦，对，要负责规划行程，然后要知道每个人的喜好所爱，然后就觉得搞到半天最累的是我自己，然后还会被嫌弃。然后明明就是很好的朋友，说好一起出去玩，对，然后意见一大堆。我跟你讲，而且主揪超容易跟人家搞到吵架的。对，你怎么又被眼睛？大家因为现在就是时差回来的第1天录影，现在是第5集。我刚从美国回来，真的时差很严重。是。然后又录到最后一集，你知道真的哦。没关系。你们可不可以自己聊一下 ？OK， 没问题。你们自己聊一下好不好？自己小聊一下啦。但是今天来到我们现场的6位朋友呢，都是主揪，都是主揪，好清醒，好清醒。让我们欢迎6位朋友。要成为主揪的人，一定是要很受朋友欢迎吧，才可以做主嘛，对不对？我觉得当主揪的人就是要很贱，不怕麻烦了。对，这个是你，只有你看到我们很贱，是不是？我看起来像是很贱的人吗？不像，王英比较像。我是怎么很贱的人吗？差吗？还记得亏我耶，证明你还好，真的。所以你说要很负责，是命贱是不是？对，就会很忍不住想要当那个主揪，帮大家，可能不管是揪团便宜啊，或者你出去玩，我觉得就个性会有一点点，就是喜欢服务别人。是。所以你有当过主揪，然后最后搞到跟朋友都吵架什么之类的吗？我是会忍耐的那种，然后会自己解决那个人出的 trouble， 我自己来解决。而且已经到后来是大家都觉得好像我可以被大家这样蹂躏，所以他们都会有点爬到我头上。你说这是好朋友吗？好朋友，所以到后来我就会去筛选我的朋友圈。所以现在我很多朋友都说，你现在朋友变很少。我说对，因为我筛选过了。这蹂躏的都不算朋友了啦。就是他们会觉得反正出事了我都会处理，就他们会，我就会。你遇过出最大包的是发生什么事？我觉得会让我感受很差，是有一次，就是因为我有很多，比如说歌手朋友。然后他们会办演唱会嘛，所以我那时候就想说自己的朋友一定要支持啊，所以每一次我的歌手朋友办演唱会，我都会买10张、20张，就是支持这样。然后有一次就是也是他们要办演唱会，然后通常艺人都会先问说，要不要帮你安排几个艺人席这样？我说不用，我支持，我就包厢这样15个座位。我说我就找艺人朋友一起去，哇，因为包厢的价格都会比一般座位贵，那我都会先讲。那他们都 OK 这样，对。结果呢，在就是演唱会的前2天，就突然有2个人说，因为那个歌手有约我们去做艺人席，所以我们决定去做那里。然后我就心里想，都答应你了，这钱都付了。而且我想说 ，Hello， 我们整个包厢都是被邀请，但因为我们支持朋友，我们要自己买票，要出钱，对。对，然后你在那边跟我说，你决定做艺人席，所以你已经先帮大家付钱了。对，因为我已经先转账，然后当天再跟大家收钱这样。然后我就傻。这2个是谁那么白目啊？讲出来。是演艺圈的人吧？快点，因为我真的很困，你赶快讲出来。炸裂现场一样，我们帮你消音。但我跟他们都还是朋友。那我行闹，我知道，他们也不坏，只是说他们没有顾虑到所有整个团体的那个。对，因为我觉得他们觉得我很好说话，对。所以后来，真的要讲没关系，真的要错了啦，真的会剪哦 ，B2 哥。好。2个都是那么有钱的人哎，好气，而且不是很会做人吗？对啊。我的意思说，我觉得他们是认知，觉得我们很好，所以没关系。不行，你钱付了，你讲好就讲好。对啊，你先把钱掏出来嘛。对，他们俩有没有给你钱？没错。没有，因为没有。如果是我的话，我如果跟你说不好意思，今天我要去那边，我一定会找人补，或者是垫付那个钱，因为是我说不要的嘛。但
他们就说，那我们要去做艺人席，我跟你说一声，然后就好可怜哦。然后我就在前2天到处这样等于是你赔了多少？2就是我就付3个人的位置，因为他们俩就没来，然后因为其实会去艺人席早就已经都确定，对啊，那买票的也早就买票了。那你有没有认真的跟他们 complain 说你们这样行径很不行哎？没有，因为我觉得我的认知是，我觉得他们觉得跟我很好，所以就是有时候太亲近的朋友会觉得他们可以。其实通常不会去 complain 好朋友啦，因为想说反正他也是有他的难处，他要去做包厢，那当然他。所以就算你付了钱，但他突然说我不付，我要去做艺人席，你 OK？ 我也发生过啦，我也发生过。你也发生过一模一样的情形吗？就是。怎么样？我还没有要死。我们如果不撕，你就无法说故事。卡在那边，已经快要踩到山体。我要你解这旁边的。我到底要多斜啊？我还可以更斜，我还可以更斜。也太过分了。聊得更起劲，你叫我去撕，不对。你也发生过？对，其实我也发生过，而且你们记不记得是最难抢的票是谁？歌神。当同学哦。对，他这一次的上一次是我记得非常清楚，是2018年那时候，然后那时候就非常，其实本来那一次我不是主揪，我是被揪的，我被揪形成我变主揪，因为他们就会跟我说，那请我买票。就一起买，然后一买了10张之后，那10张是基本的嘛，10张之后又再10张，然后结果演唱会大概是开始前的1个礼拜会发票嘛，然后发来我就把那个票数10张就拍上群组给大家看，说票来喽，就很期待很兴奋要去看演唱会喽，然后结果就有3个家庭，你如果已经声音上不去就不用硬盯，因为很沙又闭嘴，因为他刚刚你这样。赶快来领啊！我感觉你这边很冷，舒服，对不对？谢谢你关心，不用硬盯啦。然后大家都上了年纪了 ，OK。然后后来就有3个家庭，他就跟我说，我们都已经买好票要出国了，就机票、饭店，然后行程全都规划好了，而且是3个家庭要一起去，这是15张票。哇，好过分哦！所以后来我就找我家人分给你的家人，然后还有分给一些没有买到票的朋友。哦，对，就没有浪费掉，就对，没有浪费。然后大家也是很高兴，有老坛了。冷，不是冷的问题，是年纪。毕竟我们2个都是生过的，对，数量都有到。但我都是很大方的舌谈啊。好了。所以我就说你不要再跟假音了啦。所以你有在跟啦，认识我那么久了。好啊，那大师，你应该就是很爱揪团的人吧？我其实真的是一个脾气很暴躁的人。对，来了。怎样？好了，其实我接下来宣传演唱会可以先宣传一下吗？再聊故事，可以吗？不行。其实我接下来看你的，其实没有聊演唱会，我根本也不是很在。真的吗？那我真的不聊啊！今天一个字都不准提到演唱会。好，不要聊，但可以唱你的歌，要不要？你不想听，对不对？我很贱是不是？不是，很好听，你的歌很好听。哪一首？我听听看。上厕所的时候不敢想你，怕臭臭的空气亵渎了你。睡觉的时候要想你，先换上高级湿睡衣。写信给你的时候要明白钢珠笔，洗洗之前手先洗干净。变态少女小人记 SOS 的专辑。我不得不说，你真的是很忠实的。对啊，这首歌非常冷门，根本没有人听过，对吗？世界名曲王怡小姐。好啦，就是你会选这首歌，我真的有点吓到。可是你用你自己的方式唱，我也吓到，因为很恶心哎。那你是不是其实你也是这样唱，你只是忘记了。没有，我没有那么恶心。好了，反正我今天是来见偶像的，我真的很开心。我人生第一次到不吸地，然后从小到大都看吸地的节目。我们也是啊，你不说话，你不是第一次啊，你不是第一次。你谈清完了是不是？我们想要畅聊吗？没讲话了，对。所以你是从来没有跟我见过面吗？
有在就是签唱会的时候，以前会去你的签唱会，就是去过，我去过签唱会啊，在微风啊，因为就是电灯少女只有办一场的时候在台北。阿雅跟小轩也在那次有，然后还有你的 Legacy 演唱会，可是那很难买，那很难买，就是朋友帮我抢到的。哎呦，那一场是秒杀，对，秒杀，真的是秒杀，对，所以就是只有在远距离看到你。然后我有在台上，因为我戴那个耳机，我在台上发脾气说你们是不是都不嗨？我们很嗨然后好你们就说很嗨啊，很嗨啊，好好听，而且是我人生第一场演唱会，就是献给小 S。哇，可以宣传演唱会了，我很在乎。你真的太会说话了，这是真实的，我不是，就是你知道我真实的经历。I love you。圆梦了，我是成功了。请走，请走。这很不敢哦，可以讲演唱会的事吗？真的不行吗？不行啊。好，就这样子。那我要聊我那个主揪的事情。好，我跟你讲，因为我真的很爱我的朋友，我就是尤其我觉得年轻的时候有差，就是我们现在年纪比较大，就觉得好像好的朋友就是好就好，不好的朋友我自己也不在乎。可是我刚出社会的时候，我认识到一群非常好的姐妹淘。我不知道你们有没有那一群人，就是不管去哪里，只要聚在一起都很好笑、很快乐，根本不是重点去哪里玩。对，我就有那群好朋友。好，我们就决定要出去玩了。我决定当主揪，我爱你们，我愿意付出，我愿意。好，然后就是很难瞧，因为那时候年轻，大家都没有钱，所以那很多人说订房间，我要1天500以下。就是一个人500以下要怎么住很难嘛，我就帮他处理好时间，有的人要开会，然后都很难瞧哦，然后以及地点，有人说，我不去哪里，我不去清境，因为我小时候在那边亲人发生车祸，虽然还没怎么样，可是我就是一辈子不会再去清境。然后有人说，可是我前几周才去花莲，就是台湾意见很多，对，很难，你很难聚集，而且有9个人，我们就是那种9姑娘，很漂亮。然后你知道9姑娘要有一个意见，9姑娘包含你是一个姑娘吗？呀，你们是不是学我们7仙女？没有学，我们就是也是觉得自己跟你们很像这样子。我在里面就扮演徐熙娣的角色，然后当然有一些阿雅的角色，跟有一些是吴佩慈的角色。总之呢，你要把这9个人的意见统一成一个可以，就已经很难了，对不对？好不容易我们在出发1个月前，终于我搞定了一切，大家都说 OK。突然有一天半夜呢，就有一个人说，我那天因为什么原因我没办法去了，没关系，要不然你们去好了。可是房间已经订好了。我觉得你知道吗？其实旅伴最怕的，很多人是怕吵架。其实我觉得不是怕吵架，是怕被不在乎。我感受到他根本不在乎我们啊！我们的行程是几百年前都订好了。你是说临时放鸽子的人吗？对，他就提前放鸽，他说没关系，你们去就好了。那我的心里的想法，可是我很喜欢临时放鸽子哎。那你请不要这样子，小姐。那你的朋友群有因此生气吧？我没有群，我只有朋友。OK， 那他们有生气吗？都还好，他们就说，哎呀，他就是这样啦。可是因为那个天半夜，我就会觉得说，好，我这所有付出的心血，我到底是为何而忙？我到底在忙什么？我自己也有自己的事业，我为什么要花那么多时间在你们身上？我觉得你情绪太多了。没有，重点是怎么，你知道了吗？我就发现他讲不行去的时候，其他7妞妞们也没有人回话，就是你知道已读1、已读2、已读blah blah blah。没有人出来讲话吗？人眼看待这一切，就看我怎么去 handle。然后我就觉得，好，那现在我就是一个人在那边白忙一场。然后我就自己开始在那边发表论文，就是半夜3点我睡不好，我就发表论文。可是会不会是8妞其实都是很冷静，只有你一个人太嗨？没有，那些8妞妞才是真正的神经病。我是里面地下侯佩岑那种等级知性的那一种。侯佩岑 ，OK。侯佩岑怎么了？你说说看嘛。他私底下也不是知性，是很嗨。好，我是荧幕上那个知性。Oh my God, your hair so beautiful, gorgeous。真的，他是属于这种比较浮夸型的。反正我们就是我就大发飙，然后我发飙了整至少2000字的文章，然后他们起床后吓烂。他们觉得怎么会突然大发飙，于是他们就开始之后就变得很乖巧听话，愿意去说啊，那我们来瞧个日期，然后巴拉巴拉，然后旅行才真的就是好好的。那不去的那个人还是不去吗？没有，之后他就是觉得说啊，真的是不行这样子，因为会造成别人的麻烦。然后我们到现在还是非常好的朋友这样子。所以没有因为那一次的事情没有因为那次的事情。可是我觉得我真的要讲，因为他们其实很多都现在都结婚生子了。我真心觉得，其实我觉得台湾的女生们
你们真的很辛苦，很多人会为了老公、为了小孩，然后其实1年可能才跟姐妹淘出去一次，可是他们都会在意很多婆婆的心。可是你已经365天都在照顾小孩、照顾老公、照顾婆婆，其实1、2天出去，我觉得是很应该的事情，对不对？很多女生都会说，可是我婆婆怎样，老公怎样，小孩怎样，没饭吃。你有自己的人生，你去过你的人生好不好？各位女性，台湾的女性，真的，让你介绍演唱会。所有的女性，如果你想放风的话，10月12我本人有一场演唱会，然后呢，我扮演的是小甜甜布兰妮的造型。对，因为我的节目都是访问，就是华语乐坛的经典天后啊、天王们，然后我就觉得我的粉丝们很喜欢那样的音乐，我会把那样的音乐带到我的演唱会里面。所以地点是在 ZEPP， 时间是在2024年10月12号晚上，只有唯一的一场，唯一一场2小时吗？差不多2小时，对，2个小时，对，欢迎大家一起唱好唱满，唱好唱满，而且就算你不是我的粉丝也没关系，但是你只要是喜欢听华语音乐的人，你都可以从中感受到很快乐。所以每一首华语的歌，你都会用你自己的方式唱吗？对，但是因为我本身很喜欢像克里斯汀 Christina Aguilera 那种，就是高音系列，该这样的时候我就会模仿。来一首那个华语可以用到这个的声音的。其实每一首都可以，你要我用什么都可以。你下课10分钟的恋爱。下课10分钟的恋爱，虽然有一点的战。音跑掉了，后面。我的 R&B 学你的，所以有时候会跑掉。Happy birthday to you，I love you。OK， 好。那天有那个 VIP 席或者是艺人席吗？有艺人席，欢迎来玩。好，我们来看一下主揪最怕遇到的5件事。第1点，大迟到、临时放鸟。这个刚刚讲过了哦。好，来。第2点，死都不配合。死都不配合，主揪都把意见已经讲完了，然后行程规划完了，结果都 OK，现场的时候又在那边，我不要。你们有遇过这种吗？我又不要。因为我自己很爱买爱吃，所以我每次看到好的，我就会揪说，要不要一起来？那我自己是很奇怪，就是我每次揪团的时候，其实我后来我都会讲清楚规则了，因为后来发现大家就会滥用你的好心。有一次呢，我就跟他们讲说，我们要凑10个人，然后才能免运哦，然后大家都 OK 好，大概有12个 OK。我想说，过门槛啦，那一定 OK 啊，怎么样？对，就那天有3个人放鸟。他说10个人的话，免运9折还折50块，免运9折折50，其实吸引力还蛮大的吧？对。然后后来呢，就是因为厂商，我都有先跟他们讲说，要有达门槛，大家才可以有这样。就后来放鸟的那3个人之后，是不是害我们9个人没有办法达到那个10个人门槛？后来算钱的时候，当然每个人就会多付一些嘛，因为比一开始预计的就是多一些。就他们就问我说为什么没有？我就说我们那时候有讲好，就是因为要达10个人才能免运，然后再折50，9折这样。然后他们就说不是啊，那些人都讲好了，就来骂我，然后也骂他，但是没有用啊，因为就是大家讲好，就有人会这样子啊。那我就问他说，那你们为什么？他说不行，因为我什么隔天要干嘛，那个时候我不能收货。然后你懂吗？就很烦，别人帮都讲好了。对，然后最好笑是有一次，刚好是台风快来了，然后呢，我们就订了一个生鲜食品，就萝卜糕。然后呢，大家都讲，我就先跟他们讲说，那大概有可能是礼拜4或礼拜5或礼拜6来哦，就是你们这3天要 OK 的人才能下单哦。好，然后呢，他们就说 OK， 大家都说 OK， 好的时候都说 OK， 然后后来呢，刚好他好像礼拜3就来了，我怎么知道他就是这么早就出货？我怎么知道？好，然后我就跟他们讲说，今天来咯，大家可以来拿哦。那我们家楼下那个就是管理室冰箱也不能放太久，然后就跟他们讲说，没有什么空间，你们要赶快来拿。然后他们就说好，然后就大家来拿，就有1、2个就是没来拿，然后我就一直催他们说，你们要记得哦，然后赶快来拿哦。就我礼拜3是不是就来了？对，一路到礼拜天他都没来拿，我就很急，我说完了，那萝卜糕就只有7、8天的效期，你这样5天就过去了。后来他就跟我讲说，不好意思，因为我们出游，然后就没办法去拿了。然后我就说，那就坏掉了。对啊，那就是快要过期。我说，那这样很可惜耶。那你有没有家人？就是他还有剩1、2天的效期，你要不要赶快请家人啊，住附近可以来拿？他说没关系，那我们就不要了。我就才那等到他钱有付吗？没付钱啊，他觉得他没付，因为他觉得他没拿到东西，他就不用付钱。所以后来我真的就决定，就是我怎么样订的时候，我都会先跟大家讲好说，有可能就是多少钱，然后请你们先付我。
就不要再垫这种。要先付，对，一定要先付钱呢。 100-200条萝卜糕放在我家冰箱，我是反类然后你说100-200条算了，我还一个一个把大家的，例如说鸭头3条什么2条什么，每个人名字写好，还有人会拿错。可是我不懂，这么麻烦的事，你们为什么要做啊？就好玩嘛，然后我们自己买自己吃就好，干嘛一定要揪人？他们那种都是免运的，比如说20条就免运，我自己一个人不能吃20。就是群主顺便问问有没有人想吃。对，然后有些人不要问就好了。好啦，公布2个妈妈的姓名啦。小姐不犀利的 YouTube 居然开放会员了，只要加入会员的话，就可以得到我们的专属徽章，还有机会可以来看小姐不犀利的现场录影哦。只是还有机会而已，还有机会而已。反正就有可能。麻烦是你干嘛去懒呢？超烦的，然后重点是就不能自己一个人好好享受吗？我也很想，所以我老公有一次哦，他真的就是台风天要来了，然后我就一直问说，我们的三明治还没到，请问在哪里？他说，我们现在在某个就是例如说内湖所或南港所，然后我就说，那请问他什么时候会到？可能要礼拜一。我说不行啊，我说那是大家订的，然后是生鲜食品，我们没有办法，就是等到礼拜一你们再送来。他说，那你可能要自己去拿。我老公就载着我，然后开车跑到那边去领了一大箱来铺的地方，然后又怕大家没办法来拿，又一家一家送。然后我老公一边送就说：“请问你这一拖到底是赚多少钱？”我说：“没赚钱。”他就说：“没赚钱还这样子。”等等，你中间不能抽一些什么东西的？没有，我跟你讲，因为我有点笨，我有一次就是写好了价格，例如说695，结果呢我手粗就打到685，然后那个就是那什么。付钱的邀请已经送出去了，然后我自己都没发现，是后来他们付我的时候，我就算，奇怪，怎么少很多？对，就是少了1-2千块。我想说，到底是怎么回事？后来发现我自己把那个运费算你那是错了。多大的团呢？10块可以差到1-2千。大概也是30几盒。什么东西的三明治？我觉得你们这种人是不是也有病？有病，就是你没办法自己好吃，你就自己买回家吃，你一定要这边分享啊、揪团啊。对，为什么啊？因为我跟你讲，我们这种揪团就是很喜欢听到大家跟我们讲说，你上次介绍那个很好吃啊，你懂吗？就是这种虚荣心笨，就真的很笨。哇！可是像王莹，你不像这种人呐。你感觉就是很难搞的人，没有揪团啦。可是我会揪的是那种譬如说主要的很重要的节日，譬如说生日啊，或者父亲节、母亲节、圣诞节什么的。我最常揪的是圣诞节虾礼物交换大会。好朋友的聚会，好朋友对，然后人数也不要太多，就刚刚好，差不多就是有一个包厢，然后大家可以在里面比较。不用顾形象啊，然后可以玩得比较开心。所以你不顾形象的时候会怎么样？脚大开吗？会倒立左右两边这样换位置。不是你干嘛一直注意我的腿？因为你的腿就一直在那边。因为他反而摆到就是第2个来宾的旁边，然后又几乎要超越我们那个。你已经要碰到三字形了。为什么你的板子要那么短？几乎要碰到我们这个你知道牌子。对，好好笑。然后我会揪圣诞虾礼物交换大会。那我觉得如果是虾礼物，就是一定要虾嘛。所以我就会很讨厌，就是大家都送好礼物。然后有一年，佩慈她专程从香港飞回来，她送了什么？她送一组非常好的 Hello Kitty 的玩具，因为有小孩嘛。那个就小孩就抢着要啊。不是那个就是好礼物啊。然后还有一个朋友送是范吧，他送 Chrome Heart 的平光眼镜，那就是更好对，那根本就是好礼物。还有另外一个人，他们俩都是要比烂的吗？虾礼物。然后我们还有规定，就是你的价格是在1000到1万不等，都可以，二手的也可以。然后这2个也就算了，还有另外一个人是送那种整套的很好看的性感内衣，就没有一个瞎的。好，有一个比较好，永杰他比较好，他送的那个好像他 cosplay 穿过一套东方不败的衣服，你记得吗？哦，我记得。反正但是呢。那些都没有我的虾，因为我是主揪，我觉得我一定要最虾，所以我就送到他们一只，是我家的摆饰，我家本来就有一只大概这么大的金色的龙虾，黄金做的吗？不是黄金做的，但是它真的是金色的。然后我后来还发现，好像欧美的艺人把它有戴在身上还是头上过。然后后来隔一年我又再办，我就告诉大家说，拜托你们不要再送好礼物了，要烂礼物。那我刚刚说那些什么空哈眼镜或是很好的东西就觉得不够。那个我会生气，真的很生气啊！如果主揪的话，然后第二年同时又在办差不多的人，然后结果那一年我又当选了最瞎的礼物王，因为我送的是一个那种莲蓬头，
但是它有超过1000哦，它就是一个，但是我用过的。哦，对，我从我家拆下来，然后是很好的一个莲蓬头。对，可是它是可以随便组装在任何的，它可以。后来范范他新家就有用啊，他觉得很好。所以这也不瞎。可是当时比起来是最瞎的，就是你要把那个有勇气把那个瞎礼物给拿出来，有没有？好，主揪最怕遇到的困难5件事，第3件呢是完全状况外。这个谁有遇过？哎，木木老师，我有遇过，因为我前阵子不是办那个性别趴嘛，然后我办性别趴的时候呢，我就是有跟大家先宣导说，哎，那个时间啊、地点啊，然后可能车要停哪，然后有 dress code 什么的，然后流程我全部都有先把它 list 出来，因为我之前已经有一个经验了，所以这一次我就会把它写得很清楚。然后我第一次送的时候是先送表单做一个邀请，那第2次就是在前1天我会再提醒大家1次，所以这样子基本上就不会有就是有误差的问题嘛。但是就是我那时候当天真的在忙，因为在忙就要招呼朋友啊，然后朋友就会问说啊男生女生啊，第2胎你会想要男生女生啊等等之类的，已经开始要进行流程，然后突然就是有几个朋友就会打电话过来说，哎，你们今天是办在哪一个家？然后呢，就是哎，你们今天有 dress code 吗？然后哎，今天要不要带什么东西过去？在当天才问，甚至还有就是说，哎，那今天大概就是几点开始？可是那个时间是大家最应该要准时跟最应该重视的东西。对，这就是让我很傻眼，而且这个状况外是很严重到，就是他可能真的到我一直。因为那个性别趴，它就是最重要，就是要那个搓气球的那个仪式嘛。可是我就是为了要等他们这些状况外的人全部搞清楚状况，然后我还要再等他们过来，所以就要一直拖，然后大家现场就会很尴尬，就一直在那边等大家过来。烦哦。所以你办这个 party 要干嘛？就是要让大家知道我肚子里面是男生还是女生啊。所以为什么不自己知道就好？喜悦分享，这是一个很开心的事情啊。很多人都会办啊。会吗？我觉得麻烦死了。不会啊。而且你觉得他们真的很 care 吗？会吧？哎，看到女生哇，男生没有，你知道连我婆婆，因为第2胎了嘛，大家就会很。你是为了公婆办的，对不对？没有，我真的就是想说，这个是一个很好玩的，而且一生也才几次，真的很好玩啊。我身边的兄弟他们那个。我兄弟之间终于有一个人的老婆怀孕了，然后我一直很期待他的性别趴来临。如果有姐妹敢跟我说我要办性别趴，我一定跟他翻脸。我觉得好玩哎！还有人遇过这种完全状况外的朋友？我也有遇过啊，就是我之前就是刚好就大家一起去民宿，就是好几个有小孩的家庭，那有1、2个家庭不是很熟悉，所以呢一开始我都会先讲好，我后来就学乖了嘛，我说哎先讲好，我们例如说包栋。一家人就是15000，然后每个房间15000好，然后大家都会付15000给我嘛。然后呢，就有1、2个就是没有付。那1、2个没有付，其实你催过1次，你真的也不好意思一直跟他催说，你就是一直讲好像要死要钱，然后我很缺这15000的感觉。好，然后后来呢，我想说好，反正就是到了现场，我们到时候还是会有一些吃喝再付嘛。那后来我们是不是就订吃的？然后例如说叫烤肉啊、外汇啊什么的来。那最后你前面先付的是住宿费嘛？对。你后面吃的东西是不是大家一起吃，大家都要一起 share 啊？所以每个家庭就离开之后，我们就会来算。结果呢，没想到其中有一个妈妈就跟其他几个妈妈在那边聊说，哎，那你们知道这一次的那个什么多少钱吗？什么的？他们说哦，有啊，我们就是付15000啊。然后那天刚好我算好了以后，把钱全部都 pass 给每一家。他们对一对发现很奇怪，可是那时候因为我刚好在弄小孩睡觉，所以我就没有参与到他们的讨论。就后来隔天我就听到一个很奇怪的话语，他就说，哎，为什么那个他们家只要付15000，然后我们家要付3万？然后我就说。哪有这种事？我说不可能啊！我说哪来的数字？我说大家喝的吃的都差不多啊，不可能，就是顶多就是几百块的差距，不可能是差到15000啊。对。他说没有啊，他说他们只要付15000。我说怎么可能？我说谁跟你说？他说就是那个谁谁。我就说，因为他前面钱还没给我啊。然后后来还好有讲开，因为他们一定有点不开心，就觉得说为什么？他们要付2倍的钱，在15000，还觉得你在那边乱算。对，他觉得我为什么就是对那些人比较好，他们只要付15000的钱，然后另外一个人要付3万，因为扯到钱，大家就真的很容易翻脸。真的好烦哦！真的，你为什么就是屡劝不听，你还要一直揪什么揪啦？那认可啊！所以我最近跟老公自己去玩不行吗？我这个暑假真的乖了很多，就不用再揪了。不是主揪问题，是有时候我们如果比如说我们一起去唱 KTV 或是干嘛的，
大家如果喝有一点点醉的时候，会有一个人先刷吧？就清醒的那个，你都不会给刷完之后，哇，你隔天在跟每个人算的时候，超烦到爆。有些人说我只喝2杯，对，没有酒，我没喝酒。啊，我吃的我又没吃，对。然后我就说大家直接除以这样分不是很快吗？而且你每次跟人家要钱，就好像有摆头不好意思。我跟你讲，你如果自己已经先刷了。你就是认命，就不要再去跟人家收钱了。可是大家是平辈，但我后来的心态是这样：如果我今天要做这个动作，我就要确认我有可能拿不回来。对，我的心态已经变成这样。对，反正就好，我就是请，那就长这样。对，那大家都认清以后，这次是我请你，下次不要跟我在那边有的没有的。对。可是有些好的人，他是一结束，他一酒醒，多少钱？多少钱？我先打给你。对。还有些人是你要1个礼拜。然后你要自己去找他有没有汇款，然后不好意思再问他，真的，好像我在跟他要钱，超尴尬。很尴尬。然后我们一个朋友就很聪明，他就会唱 KTV 啊，不一定是 KTV，有时候吃完饭啊，所以你就是很爱第一个去刷卡。我跟你讲，我后来跟我最好的朋友说，我跟你讲，以后不管怎么样，一定要阻止我当付钱那个人，因为我宁愿当他们告诉我多少钱，我给他，这样就你一定会给吗？这样就没事。对，因为你的状况有可能是 KTV 那个小姐一进来不知道找谁，就先给你，我不知道为什么，就找你了。进来讲的很易熟，对，因为我们艺人很常这样，就整个班上都素他也不认识，然后大家都先给我，我想说为什么是给我？所以艺人的原罪啦。所以4跟5是不撕，是不是？要。他想赶快下班，他回去睡觉了。快点撕完。第4项呢是只会说随便都可以。这种不是很好吗？很配合。其实我最后变这种人呢，因为我们当过主揪，老实说会觉得说，如果很多意见是很。对主就很辛苦的一件事。对。后来就是决定说，我要当个最随和的人。我没有不真心，但是我就觉得你安排什么我都 OK 啦。然后呢，我真的不看，我就不看那个行程。然后我有一次跟我朋友去釜山玩，然后呢，我就是真的没看，我觉得我就是 open mind， 我跟你们去。然后我就觉得越去越不对，我怎么可以这么累？因为他买的那种 pass 券，就是那种3天券，可是3天券里面有非常多行程，是如果你全部跑完，代表你赚到。就是釜山的每一个行程 ，everything 你都可以去，所以他的心态就是，既然买了3天券，我们都把它跑完吧。哇塞，我吓烂。然后因为我就是抱着任何无聊的观光景点都要去吗？我可能觉得不会无聊，但是他安排了，我就不想有意见嘛，因为我不想当那个老鼠屎，然后就是破坏别人那种行程的老鼠屎，所以我就在跟跑到第3天到早上，然后到坐计程车，我就已经很困。然后他们就说：“那你觉得我安排成这样好玩吗？”我说：“真的是很好玩，但是。”就是很累，他说：“那如果下次你还会跟我来吗？”我说：“我不会。”我还是很想诚实讲说，我说但是我真心谢谢你，我没有想抱怨，我真心谢谢你的安排。可是我真的好累哦。如果有没有可能，就是我先回去睡觉，你们再跑，我觉得也没关系。他就说，可是其实之前就有记行程。我说没有，我都可以，我真的都可以。然后谢谢你的安排，到现在我们还是好朋友啦。但是我真的很困在那个旅行因为很多人真的会觉得说，一定要玩到每一个景点，他们才会觉得够本。对，因为有的人安排的旅程喜欢这样子，他喜欢跑透。对啊，然后事前我们自己也是要怪自己没有看那个行程沟通。那你这算是好的吧？这算真心啦。对啊，我有遇过那种真的不真心。不好的怎么了？来了。都是 OK， 都是 OK。随便不是真心的随便。就是很多，就是说我想去，我真的很想去，你一定要揪我，你不可以落下我也要去，我真的要去。然后可是每一个问题，说要吃什么，要喝什么，要住哪里，你的预算在哪，就都不回。然后然后说那你要不要去？我要去。就是好烦，就是你要去，但你又不配合讲你要什么，然后到时候东西出来之后，你又都不喜欢。对，这种很可怕，这种没办法，假随便。对，所以之后我就不想揪这种人，就是真的揪那种很真心的就好，就是真的很。就是我很真心，我累我会说。对，然后也不脚真的很酸，想回去就回去。心里觉得玩的就是不痛快啊，可是对我活该，我自己不先把行程看好啊。但我跟你讲，主揪我觉得有另外一个压力，我是最近去年才感受到，就是如果你主揪你安排事情吐彩的时候，哇，当你的朋友很真心的告诉你说，我真的是因为你才来这里，可是没有想到。没有想到怎样？就是
出了这样的事情，没想到你现在把他安排的那么烂之类的，就是比如说我们没想到饭店这么烂，对，就是你遇到这件事情的时候，你真的会吓到，因为比如说哦，我订了这个地方，可能我透过谁订，然后我就说，哎，他订这个你们觉得好吗？他们说哦，好像还不错哎，好走。去到那边可能就看到用过的毛巾啦，然后大便没有冲啊，就是很严重，非常严重。但是订的那个人就跟我们说，我们立刻帮你换一个5星级饭店。可是当下就是发生了，就是看到了。你是不是还在讲埃及的事？就是类似这种事情，而且用过的毛巾，好像是哦，打开是一面墙，对，以为是金字塔是墙，反正就是蛮夸张。你们根本还没解开啊！没有，我的意思是说，当下讲来讲去还在讲埃及，那已经是2年前的事了。2年前，然后他们还在看拍，他们讲吧，应该不是我讲吧？而且还在怀疑说主揪是不是有拿抽成？啊，对，那个是上次。那我们都记得。所以我说不要再当主揪，真的不要当主揪，好可怕，那种感觉压力。所以你有抽成吗？没有抽。真的吗？好，我下次抽，我下次会抽。不是，你们可不可以就不要再揪别人了？对，你们可不可以独立探索过自己的人生，不要烦别人，然后也不要把自己搞，也不要把自己搞那么累啊。但是我真的有一群好朋友，他们都真的很好的那一群，他们会说，因为你常常主揪，大家可以保有这样的友谊，真的很感动。对，这是真的，还是有啦，还是有这样的朋友啦，就是会有主动跟被动的朋友。我一定要提一个故事，我曾经在怎样是很感人吗？很感人。我觉得大家常常会忽略主揪很重要这件事情，其实会有很大的原因是不晓得人生无常。因为我之前看一个电影，他就是他的朋友每次都约不出去，终于有一天他走了。他的朋友出现了，告别式大家才出现，可是到时候大家也没办法聚集在一起，于是那个躺在棺材那个人就起来说：“你看你们现在才出现吧，我一定要死了你们才会来吧。”其实很多时候我们很多朋友他假死哦，他假死，要他要出现，不是你知道这意思吗？大家都会觉得他不见了，我才要去告别式看他。可是你看他其实你已经看不到他了。可是我们其实很多主揪想要大家聚在一起，是因为我们其实1年可能才聚个几次，我们其实人生很无常，突然有一天会有一个人不见了。所以我都是抱持着这种信念，觉得那我们没关系，我辛苦点当主揪，我们让这个缘分好好。我都是抱持说，如果人生无常，他不见了，那就不见了。Let it go, let it go, let it go, let it go。好赢，偏豁达。但是主揪还有最怕遇到最后一件事情是什么呢？什么？疯狂抱怨超扫兴。哎呦，Peggy 有讲啊，不配合就算了，你到现场还在那边，这个他们没有抱怨，真的没有。用过的毛巾。我自己也受不了，我当天晚上还哭天哪！我自己哭的原因不是因为他们其实根本不敢跟我抱怨，他们就只是说，怎么会这样？我可以跟你拿一个，就是帮我跟柜台说一个热水吗？或是可不可以有什么？然后我看到他们这样每一个都不敢真的说出来，我就觉得我好难过，因为我就觉得说怎么会发生这样？好像没有安排好。对啊，没照顾好大家的，会觉得很难过。所以当天晚上我其实自己就想说，哇，他们其实还蛮辛苦的。对，接下来还愿意当主揪的人，其实我还是愿意耶。会啦，我觉得是被消磨掉了，个性有点变，是大家都习惯有什么事情说，今年什么圣诞节是不是你办？就会变得我们已经是大家公认会去办活动的人。对啊。对，所以不是我们想不想，是大家会希望。你会被硬推到那个位置上。对。所以我们会一直去当那个很贱的人。对。那你们主揪没有被哪一个朋友讲过哪一句话，真的觉得说？有啊。就是最后一句啊，那个很常抱怨，然后让我们很扫兴，因为就是可能我们原本就是一群出去聚会、聚餐，然后出去玩，然后大家都是其实大家都很开心，可是就是在入途中你就会看到就几个人脸很臭。然后你就会觉得说，那是不是就是你真的安排的不好还是怎么样？然后他们就说，这个我们真的不喜欢怎么样？那我就会觉得说，那可能是我们的痛有一点不合了嘛，所以以后类似的局我就不会再找你出来了。可是我每次这个局出现的时候，可能又剖线洞还是怎么样，他们就会说吼又不揪，哎呦，都不揪，他们也要 complain， 也要 complain。对，就是明明知道你不喜欢这个场合，所以没有揪你，但是我们 PO 了，你又会说不揪，然后揪你去，你又会很多抱怨，所以慢慢的我就真的会去消磨掉了。你应该也遇到也是很困难的事吧？我觉得主揪，那你通常一定都会以吃喝为主嘛。哦，对，女生蛮常的，对啊，吃喝，所以我觉得吃一定要让大家尽兴。那我又是那种我一定要先去
踩点，我才可以放心介绍大家一起去的人，不然就避免说就是你觉得不好，这个觉得不好，有的人不吃牛，有人不吃海鲜，有人不吃什么，对，所以我就会就是特别去品尝每一家，然后踩点就会造成身材的问题，就有身材焦虑啊，因为每天都吃太好，你看3天吃个大餐，是不是就3公斤来了？对啊，就是我觉得这个是比较难控制的。可是怎么办呢？可是你还是得要办。可你现在很好啊。对，我就是觉得要把大家吃的顾好，起码东西是要好吃，酒是要好喝。可是像刚才派翠克说的，你现在很好啊，怎么会这样一直不主然后还你看起来不像怎么搞的？你怎么维持的？不可能踩那么多点还维持这么好的。好，妈告诉我们是什么原因好不好？一定有什么小法宝，对不对？好啊，其实我自己有自己的方法，因为你知道吃饭的时候主要就是以拍照为一个很大的主题，对。然后很多女生就是会在意前后或是左右，因为在最边边会变被拉嘛，对，然后脸会变斜。所以呢，朋友他就教我说，那如果你真的是在这个位置，你要用一些方法来遮你的肉。譬如说，如果是脸的部分，他就说叫你要这样子。然后有的大家都很喜欢这样啊，过分一点就这样子，对。然后如果要遮肉的话，就是可能就是这样子，就遮一些部位这样子。了解，好，这就是他的小撇步啦。是吗？但是我看到你本人还是维持得很好，你是怎么办到的？你还不讲王云？他不给你下班呢，怎么讲？你们都知道我多困啊！你们好急哦！你是不是有一次拍照的时候才发现，哇，我有这么肿？然后其实我有一阵子去健康检查，那我是好几些年没有做了，对。然后突然，因为我对自己的体脂还蛮有信心的，然后做了之后，我才发现原来我根本就是一个泡芙人，就体脂突然升高，变很高，是，对，所以我就要找一个方法来补助，让我体脂不要那么高。所以你找到什么方法？对，我可以介绍给你们呢。OK， 会他的法宝。我的法宝呢，就是这个藤茶胶囊。哦，真的有看过了，这个有没有？是。然后呢，其实这小小一盒，你随时丢在包包里面也很方便。然后吃完饭就把它拿出来吃2粒，让我非常的心安，你就不会想说啊很罪恶，然后又不敢这个不敢吃，那个不敢吃。所以它是什么成分会让你维持那个体脂不要上升？因为藤茶胶囊它主要里面的因素有一个叫天子藤茶，还有一个藤茶素。它可以提高体内的燃脂素，帮助呢达到体脂肪的控管。它是全台最知名的中药厂制作，它的汉方萃取成分很天然，像是陈皮啊，还有山楂，这些都是可以帮助减少体内的囤积，而且它还荣获 SNQ 国家品质标准认证。你看到没有？绿色的这个小绿人健康食品认证过的。对，你看我现在的状况，其实我觉得对我来说是挺有效的，因为我觉得现在状况我自己还蛮满意的，状态非常好啊。谢谢你，你也很好。而且我发现，就是3字头以上以后，那个体脂要形成是非常的快的，而且很难降下来。对，那我自己也是经过30岁之后，就是生小孩之后啊，我觉得体脂很难降。其实我也试过减肥，比如说1天只吃1根香蕉，然后每天热量控制在800卡以内。但是它虽然你体重会下降，但是体脂率它不会下降。然后我有个朋友呢，她是很爱玩3铁，她还是体重在60公斤左右的女生。对，因为她的工作需要常常应酬、大吃大喝。然后她就有算过，她如果要减掉她30%的体脂率，她要每天每夜7天7夜不停的骑车，才能掉30%。对，那其实一般人根本就做不到啊，根本就没有办法做到7天7夜再骑，多高手应该都不行。然后后来我就介绍他这个藤茶胶囊，他吃了之后呢，他也觉得他可以正常的吃，然后正常的运动，不用太辛苦，但是也可以降到体脂的标准。很棒哎。其实现在的人，大部分人很多都是吃多动少，所以大部分人体脂肪都是超标的。所以呢，你就需要一些辅助品来辅助。那这个藤茶胶囊呢，就是每次我觉得我需要减压的时候，我要来顿大餐的时候。之后呢，吃2颗，它可以补助我们减少食物利用率。因为我带我女儿去美国，我想说去美国一定完了，因为都是高热量食物，回来一定完了，一定惨了。然后我朋友就介绍我就带去，结果回来之后我就量体重，我就吓了一跳，结果体重没有
增加反而还少了一点点。哇，很厉害耶，你有每餐都吃2颗？对，我很认真的吃，因为我就太怕回来变更泡芙。对，我很认真的吃，回来就是少了一点点。那我觉得已经很棒了，因为我享受到了大餐。然后又不用担心。哎呦！而且你这样根本看不出来，你刚刚说你有生过小孩，对不对？嗯，很夸张，完全看不出来。谢谢。你真的很美，完全看起来给大家看一下你的身材。她状态太好了，超美。允许我吗？当然要走台步啊。哇，身材超好。你看她腿这个腿，天哪，好羡慕。来，请走。天哪！哎呦！腿也好，太停，细了转身吧。。哎呦！腰也，而且那个腹部真的是很厉害，你是少女的天哪，不是妈妈。你真的很厉害。你真的是靠这个吗？藤条胶囊？真的是藤茶胶囊。 20岁我都相信。对啊，维持的非常好。真的。有没有？谢谢你的分享。哎呦，当主揪其实真的蛮累的啦。你应该不是主揪人吧？我真的不是，你是被揪的但是我是配合型的，因为我觉得主揪真的很麻烦。对啊但如果你们要揪一件事情的话，你们可以揪去娜娜大师的。今天是在吃汉堡还是哪里？没有收音了，没有了。什么都聊，什么都不奇怪。哇，这句话好老派。快来订阅小姐不吸地，记得分享、按赞，还有开启小铃铛哦。叮小铃铛是我要讲，开启小铃铛哦，铃铃。